热热的真情，张琛哥，你给我破个百好不好？啥时候能遇到一个心疼我的大哥，我就好过了。
Mm-hmm.
行了。老师这一个姿势写的腰疼。你睡醒了还是没睡？能不能给我长小包好不好？没有睡觉，那你亲我一口好不好？其实我喜欢那样睡，手机放的方便，关键是那样睡我也很累。哎呀，累这个胯疼。给我破个百好不好？今天人气不高啊。莎莎有没有今天人气不高啊？没有人了，冷漠没有人了。原先这个点也70、80人了，现在没人了。明天吧，今天吧，今天播不动。哎呀，然后我下午睡觉，这在放在一个姿势累得很，胯疼，又播不到分。你好，明太宇夫人。真的，放在一个姿势，放在一个姿势久了，他就腰疼、胯疼。
Mm-hmm.